他们变成人形之后掩盖了身上的味道，杂食是绝对的清晰。杂食其实就是吃人，吃人不能让他们变得更像人，反而会暴露他们的身份。这是原生地壳，想要变成人，需要一张皮，把它们包起来，捏紧，煮熟，变成一个人。是什么皮儿都能包出这个馅儿，是不是还需要什么别的工序啊？我总觉得还缺点什么。抖音。